疫情严峻，不少大卖场都出现抢购的热潮，东西买归买，但是人都挤在密闭空间，民众心里难免怕怕的。于是卖场业者出奇招，在收银台前的地板贴上贴纸，提醒消费者人与人之间得间隔一公尺。我们一拍手推测距离，其实已经就是单纯就已经都超过一米以上了，所以民众要都有间隔一台手的这距离，其实已经都是一个所谓的一个现在推行的一个防疫的安全距离。觉得很麻烦吗？这样子不会，这个是保护我们自己也保护大家的一个方法。甚至还有百货业者实际量出一公尺的间距，在排队路线内贴上圆形贴纸。到大卖场生鲜区，业者提供一次性使用的塑胶手套，彻底杜绝病毒传染风险。挑完之后就可以直接丢弃，这样感觉也比较卫生，我不会说每个人都摸过了，我还要再碰一遍。外国观光客到台湾必访的台北101，受疫情冲击，破天荒在母亲节档期间缩短营业时间。以往平日营业时间为早上11点到晚上9点半，假日则是延长半个小时。现在不管平假日，改为从中午营业到晚上的9点钟，成为国内第一个因疫情调整营业时间的百货公司。36.2度哦。现在大卖场、百货公司业者为了防疫各出招，只希望疫情尽快趋缓，否则只能咬紧牙关继续撑下去。记者陈思远、陈广瑞、李云杰台中采访报道。